们最怕就是小朋友生病啦，生病了的话上学又上不到，又学不到东西哦，而且还会影响他们发育耶。又到了要带孩子放学的时候啦，他们班上有一个群，就是 WhatsApp 群，里面就是有爸爸妈妈在群里面的，或者是小朋友他们要请假也是要在群里面讲的，所以我就发现到哦，每一天啊都有人请假生病的嘞，最多的人可以高达8、9个人都有，平时呢就是5、6个这样，2、3个也有，就是他们的孩子生病，他们都会请假在里面写他们的名字啊，然后病假、发烧这样子。就我发现到我的女儿，她的免疫力还蛮好的，就算班上有很多人生病都好，都很 lucky， 很庆幸没有被传染到，就是免疫力还蛮好的，很庆幸。可能也是因为我有在平时都有给她喝这个哺乳汁，还有疫苗锅，这个乳汁和疫苗锅真的超级好的，还有帮到很多免疫力啦，然后减少他们咳嗽伤风的问题呀。想要了解更多，可以联系我，我是黄飞。有了 Tiger 哺乳汁，不怕生病，不怕咳嗽，不怕伤风啦。